家人们好，我来给大家分解一下我们的卷腹。很多家人卷腹做的都不对啊，不到位。那么我们细节到位，效果才能翻倍。大家来注意看一下啊，双腿首先我们打开，两腿的距离大于我们的肩宽啊。首先我们双腿微蹲啊，膝盖不要超出脚尖就可以，微微的蹲下来就可以，不要深蹲啊，深蹲我们的大腿特别酸。对吗？我们微蹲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支撑的时间更久一点哈，能够坚持的更久一点，那么效果也就会翻倍。好，我们双腿打开微蹲啊，两腿距离大于肩宽。那么来，我们的腹部啊，腹部一手左手啊或者右手，一手扶在我们的腹部上面，一手扶在我们的尾椎骨上面。那么我们找到我们腹部发力的感觉，腹部向上提起来，腹部发力向上提起，小腹来找位。那么当小腹找位的时候啊，我们的腹部是卷起来的状态。